千与千寻的画面也是在现实出现了。台湾民俗赛公猪是从清代流传下来的习俗，最开始只是杀猪，将它摆于祭坛上，表达对神祇的敬意。到现在发展成彰显财力的比赛，将猪养成上千公斤，谁家的猪养得大，就能被选为神猪。为了赢得这场财力比赛的冠军，大多数人都会不择手段给猪增肥，往神猪的身体里灌满钢珠来增加体重，还会不断打长肉的激素。到后期，很多猪的体重都能达到上千公斤，身体几乎没法动弹，只能一直忍受痛苦，直到祭典的鼓乐声响起，把神猪宰杀，然后再将它的肚皮撑开，装饰到花车上游行，还在神猪的身上喷上大大的福字，将其供奉给神明，祈求神明的庇佑。这场盛大的祭典活动，万人狂欢，迎接福运。可又一个生命在一旁悄悄落幕。